Hello， 所有线上的好朋友，欢迎大家回到直播的现场。今天是2020年7月26号礼拜天，为各位带来台湾女子飞镖全国巡回赛台中站的复赛。现在进入的是32强进16强，由李正彦对上吴玉婷。我是 Kola， 大家晚安。在我身边这位，大家好，我是狗熊。48分，李正彦要试着截标，省32分。那我们也欢迎 Jason 回到现场。李正彦，哦，嗨，这蛮酷的。跟大家打个招呼嘛。大家好，我是 Jason， 嗨，线上好朋友，欢迎收看 Passive Star Studio。结标啊，小婷结标是不是，哎，婷婷，婷婷是下面，下，明明就是 Dust Studio，Dust Studio， 这很饶舌，你知道吗？好了，英文不好，这样就凸显了自己的弱点。在饶舌有台湾女子飞镖全国巡回赛的饶舌吗？不然是没有。台湾女子飞镖全国巡回赛。好，那我盖起来再念一次。台湾女子飞镖全国巡回赛。对啊，对啊，因为那里有写。现场来一位老朋友啊，我们以前的选手廖建勋哈，廖师傅。对。师傅来跟大家打个招呼。哎，大家好。你至少说一下我是你是吗？哎，我是廖建成。改名了，改名了，改名字了，改名字了，对对对，改名字。还是我，但是我们还是习惯叫他阿勋呢。对对，阿勋啊，原来是建成叫习惯阿勋。哎，探班的回来了。你喝醉了。白兔跟谁？跟梦梦一起离开的。是啊。哦，你这手的劲道是很强。这里啊。哦，那好硬哦。标吗？还是可以的。反而更强嘛，更好控制。好厉害哦！所以你有按手柄跟脚底还是都有？感觉很屌。而且这个手不会变形吗？它没有变形吗？专业专业，所以我决定晚上去找你按摩。你上班几点到几点？
他待会七点钟，晚七到早七。厉害哦！我晚上找他家。等一下，店里终于有公餐了。这边。这个放手里剑不是开玩笑的、啊、厉害啊，但第一场零一是婷婷获胜嘛，所以第二场他必须要想办法守住。放饭呢、欸放饭。You need triple eight day 十六 T 两只。乖乖。战术的角度是不错的。带给对方很大压力的时候，可是这时候领先的婷婷，其实我觉得他有三支标，应该用三个 single 把这数字关起来。没错啊。可能会更好。对。哦。OK 啊。他也不加分，对啊，就关了、啊。接下来就是比波的问题了，相当的有经验，在两标表现相当夸张之后，可以马上拉回来，左边右边修正完了之后，但是标又稍微有往下掉了一下，没有，我
从来没有中立过啊。参赛选手庄佩玉詹雅萍麻烦丢垃圾牌，庄佩玉请来工作牌。哎、欸，啊，第十五 round。啊，他按到了。而且还不小心按到结束。对。对，因为你后宫嘛。因为你后宫啊。对啊，就是你还没打，对，多按了。但多按了，但结果没有变啊。结果没有变啊，只是成绩比较低。哎，成绩有点。下位一，请至五号机台。麻烦下位一，请来工作台。下位一。